密集金刚的坛城，四周全部都是火山围起来，让人家进不来。中间呢是金刚墙，这是一个宫殿，一个宫殿有一个金刚地基啊，宫殿底下是金刚地基，上面是金刚网，四周是金刚墙。这个中央的莲花呢，莲花上面有后日，日轮夜轮，后日变化成为密集金刚。这个观想应该是很简单，也就是密集金刚本身的坛城，四周都是山的火焰，中间有一个宫殿，四面金刚墙，啊，上面是金刚网，底下是金刚地基，中央莲花化成密集金刚。这个跟我们道家哈，道教的这个咒语，天圆地方，历令九章，是这个意思。天圆地方，历令九章，我居中央，五脏均常。你如果常常念这个道家的咒，天圆地方，历令九章，五脏均常，宴享宁康，什么意思？天是圆的，地是方的，中间就是你，你的五脏心肝脾肺肾都是神君，我们道家称为心肝脾肺肾，五脏六腑都有神在，五脏均常就是跟平常一模一样，宴享宁康。你每一次摸自己的心脏，念这个咒，你身体就会健康，这意思就是这个样子。那么密集金刚的中央有一个宝殿，这个宝座上面有莲花，莲花里面有后日，由后日出生密集金刚，双生的密集金刚。密集金刚的佛母就是金刚处佛母啊，这是观想的